蟹酿成。蟹酿成这道菜历史悠久，早在南宋时期就是一道很有名气的菜肴，是浙菜中的代表作之一。制作这道菜所用的主料有蟹粉150克、甜橙。调料有白糖5克、醋10克、姜末2克。芝麻油50克、玻璃纸、香雪酒265克、白菊花。下面我们来做这道菜，先把甜橙用小刀在橙子的底部戳成锯齿状，然后把它掀开做盖儿用。再挖出橙肉，锅中加少许的油，放入姜末、蟹粉煸炒，再滗入少许的橙汁和橙肉和蟹粉一起煸炒。加入白糖、香雪酒、米醋，出锅装入盘中待用。把炒好的馅儿分别装入橙壳中，盖上盖儿，装入盘中。再放入白菊花、醋、香雪酒。
然后用玻璃纸包好，再将玻璃纸扎紧。然后把盘子上笼蒸5分钟。橙子取出后去掉玻璃纸，重新装入盘中即可。制作这道菜要注意，甜橙应当选用大小比较均匀的，而且是颗粒饱满圆润成熟的甜橙。这道菜的特点是色彩鲜艳，外形美观，风味独特，后味醇厚。